意问答。师父啊，这里五毒的贪嗔痴慢疑哦，贪不到便起憎恨，憎恨后长疑痴，这三毒都有连贯性的。那么后面两毒慢疑是否也有连贯性的呢？请师父直接开始。也有啊，傲慢呐、啊，傲慢的人呢、啊嗯、就怀疑别人呐、啊。对呀、啊，啊，你比方说你傲慢呢、啊，你就看不起他，人家说这个事情是他做的啊，他做的，他能做出这种事情吗？啊，哎呀，怀疑了吧？就像你这种人，你怕突然之间提出来今天比较深奥的佛法了啊？像你这种人还能提得出这种佛法知识啊？我怀疑了，我就怀疑你了，听不懂啊？哦。昨天我还和一位师兄讨论着这个，我们都举不到例子出来啊。师父这样子一举，我们就明白啊。举不了例子，你看看你是谁的呀？你看看，对，看见了吗？怀疑你来了吧？不能傲慢，一傲慢就怀疑你了。哎呦，明白了，明白了。那么师父，你看啊，我们一般上我们都说贪嗔痴慢疑嘛。你看如何理解慢疑和贪嗔痴有连贯性呢？就好像贪有。他能够他就变到真真就变到这个吃吃怎样接下去这个傲呢傲慢呢贪嗔痴慢疑为什么就提贪嗔痴是三毒啊没有说五毒啊那两个不算毒、哦、慢傲慢跟那个毒不一样的傲慢是你积累到知识到一定的程度之后你会产生人本体的一种傲慢心、啊、明白吗、哦这是不好的并不是说是一个毒所以贪嗔痴是三毒那个慢和疑、啊、那是人间的一种品行一种道德啊，不够完不够圆满的道德不够软容宽容的道德明白了吗哦，明白明白、哦、哎呀、哦、OK